曾经相聚多少天，才知道离别多少年。虽然所有相聚终究要离别，缘分将我们围成圈，思念化作白杜鹃，依依不舍的离情万千。我们一定要再见，不管路途有多遥远，虽然前方有危险，也不管要多少时间。今晚月亮有多远，心里的牵挂有多远，远方的你是否一切都安全？明天因为有新起点，今天必须说再见，天下没有不散的喜宴。我是4年甲班的老师陈明盘，才多久的时间而已，忽然之间你们都长得这么高大，变得那么的成熟，这是成长的喜悦。能够成为4年甲班的一份子，我感到很欢喜，也很骄傲。
因为长大后的你们懂得彼此关怀，相互珍惜，这就是可贵的人文气质。希望感情浓郁的4年甲班的每一位同学常保乐观，相扶相持，每一天的日子都过得美满幸福。老师好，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李玉文，我是5年级搬来高雄，2月7号的同学会，还有5月2号的同学会，我都非常的开心，非常的高兴。欢迎大家经常来高雄，我们大家保持联络，友谊万岁，长长久久。我的第2个女儿你们还没见过，你们过来跟她打个招呼一下，咪咪。Hello， 这是我们家老二，那天看到的是我太太，还有我们家老大，这是我们家老二，跟大家问好。Hello， 好，这样可以吗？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毛六。50年的生涯，2件事情最让我感到开心的，第一个就是我娶到一个好老婆，有很好的家庭；第2点就是身为甲班的一员，真的这3个月来感到非常的高兴。你们带给我的震撼真的是以前所没有的，我真的非常非常的高兴。我们的家人也随时欢迎你们来玩，大家加油！老师，各位同学，大家好。因为慢了6天，因为当初丙班的同学人数太多，所以我分到了甲班。那这种缘分呢，真的是很难得。小时候的记忆呢，永远是最深刻的，然后那种感觉也永远是最美好的。希望呢，大家能够永远的保持，然后大家能够都健健康康、快快乐乐。甲班永远是最好的。感谢在这40年后的再次相遇，谢谢你们也疗愈了我心里最深处的过往。谢谢大家，希望在未来的日子里，我们可以再携手的走下去，创造更多的美好的回忆。谢谢。嗨，各位同学好。那凤兰，谢谢你帮我找回了失散多年的家人。这3个月来，谢谢少晴积极带动、努力维系我们这一大家子的情感，创造了很多的欢乐。爱你们每个人哦。老师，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菊莲。有赖真好，有你们更好。祝大家健康快乐，拜拜。亲爱的同学们，空别40年，去年底的同学会让我有机会还能再看到你们，真的是很高兴。借这一次机会，我要跟各位说，我要祝福你幸福平安，也希望有机会从新丰这边过来，到我店里坐坐，让同学我为你们奉茶，谢谢你，可以吧？生活自从有你们之后变得更精彩、喜乐。真想大声跟你们说一声，有你们真好。各位同学好，很高兴我们同学能像亲人一般又聚在一块。首先要感谢凤兰在2月7号筹办的中兴国小同学会，接着是陈明潘老师第1版本新书发表会，还有垂玉、陈龙同学的生日聚会，接着是不断的巧遇跟路过，再就是要感谢少晴发起的南访同学之旅能够顺利圆满。再的感谢同
学热心的一个付出。今后不论同学你在哪里，只要你愿意，在时间许可的情况下，常常相聚，让这份情谊能够长长久久。最后祝同学工作顺利，家庭幸福美满，谢谢。老师好，各位同学大家好。妹妹在制作光碟的时候，其实内心真的是百感交集。这种不仅找回儿时的记忆及儿时的玩伴，更有找回家人的感觉。愿这种幸福能够长长久久，也希望我们真的能够像家人一样，互相的扶持，继续的走下去。在这边呢，也非常的谢谢凤兰以及少晴、成龙你们对班级的如此的维护，非常感谢你们。我只能说，有你们真的很好。各位甲班的同学，40年后的相遇，让我原本黑白的人生变成彩色的人生。谢谢你们，爱你们哦。期待已久的同学会我多了好多可爱又搞笑的同学，带给我生活很大的欢乐。我好喜欢这种的感觉，那我希望这种感觉能够长长久久。琼林，你是几年级转学的？4年级。那这几天里面，你有没有感受到同学给你满6年的爱？有，满满的爱，谢谢大家，真的谢谢大家。同学，爱我就不要害我。其实我跟崔丽是清白的，其实我更爱同学大家。不管大家的成就如何，让我们的友谊齐路共同走下去。同学相遇，自是不易，愿此缘分长长久久。嗨，同学，好久不见了！自从上次我们开同学会来，每个同学都非常高兴，看到自己的兄弟姐妹一样，看到亲人一样。希望大家有空来常到我家来玩。好 ，OK。嗨，各位同学，当2月7号接到通知要参加同学会的时候的心情是既兴奋又紧张又怕受到伤害。但是一直到现在的5月2号跟3号的南部访友之行的时候，这个让我非常的感动。在40年小学毕业到现在40年当中，我没有参与你们的生活，你们也没有参与我的生活。那我希望在今后的40年或80年，我的生活里面有你们，你们的生活里面也有我们，爱大家。经过多次的同学相聚，让我深深觉得我们的友谊长存。为我们的友谊干杯！想看搞笑啊？没有，甲班是最强的。别再说了，有你们真好。重来。各位甲班的同学，大家早安。我们有1分钟的时间，可以跟大家聊一下，从2月7号同学会到我们这次去高屏的访友行的一个个人的想法。那我觉得这一次的同学会，让我们记起了这40年中间的空白的一段记忆，然后呢，把它串联起来。尤其是我们在台上唱《窗前的玫瑰》的时候，完全没有排练，然后每一个人都把最深层的那个记忆把它发掘出来，让我们又回到了童年的时光。那再借由这一次去高屏的一个旅行，同学们更是把一段一段的片段记忆，通通又把它连接了起来。也感谢我们南部的3位好同学的一个招待跟热情的一个陪伴，那让我们感动。然后我们回来以后，同学们都要继续在自己的工作岗位上，或者已经退休，都能够健健康康，顾好家庭，顾好身体，让我们未来40年能够携手同心，继续走下去。4年甲班，赞！